想想的。嗯，我过了生日，你给我放冰箱里啊！哎呀，我昨晚喝多了，我以为豆皮儿呢。这哪是豆皮儿，这不是粉性。闻的酸酸的，我心坏了，我放冰箱里冻上。我不管哈，你马上给我放点姜汤啊！冻坏了，这都寒了。这能不化吗？哦，有我了，大傻子。干啥？你这小姑娘屋能不能打上招呼啊？你这是大晚上干什么？这得亏有调配用的。我寻思你大冬天穿个丝袜，你潮吧了？你才潮！你穿个破洞裤，你好意思说我？冻啥掉了都得。青哥俩别动手动脚的啊！慢点啊。不对呀。啊？你平时上楼道抽烟都得穿毛裤，今咋整个破洞呢？我时尚，我清纯，我骄傲。你肯定有事儿。我没有。哎，我真没有，我没有，我没有。你他妈肉裤子！啊！我湿的冻没冻坏？你脚那么臭，你有脚气？再说你个好大了。屁！我比你瘦。啊啊！不要不要啊啊！大头啊！我这就为我而生的，舒适，正好。那我这个是有点大呢哈，我去找个指甲刀，我给你剪了去。知道什么来路？敢挑战我的酒量？光着像是摔跤的。我在酒桌上就没栽过跟头，上车。都哪儿啊？蒙古的。哎，那你俩是老乡是吧？嗯，他也经常被蒙在鼓里边。喝白的啤的。嗯。哎，这个不行喝呀。洗手。你这又是什么活？规矩。我们自己来啊。不是你不穿会。哎，你作弊呀、啊！你这怎么算作弊？我先跪下。我。哎，来，什么？怎么样？你真行啊！跟别人喝酒我是干了，跟你喝酒，哎呦我的干啊！你天天这么喝能受得了？这就睡了，醒醒！哎，真没意思，放个枕上。行。哎，对，不是，我醒了醒了，我真的我真的放了。你倒是醒醒啊！我求求你了！哎呀，我这么惨，你把我这个歌呢？